大家好，我是娜娜。大家好，我是二拉。我就是这几天啊，咳嗽的很厉害呀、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今天我带你去镇上看一下，我们那个卫生院。对啊，真的要去看一下。前几天那个就说带我去看，我想着喝一点那个雪梨汤，冰糖雪梨汤应该会好一点，但是没见改善，所以说现在就准备去他们那个镇上的卫生院去那里看一下。